九月底一个星期六的凌晨，在华盛顿近郊的洛克维尔市，布莱斯戴尔一家人早早起床，父亲大卫忙着为儿子克里斯托弗每周末的冰球训练做准备。克里斯托弗今年14岁，他是马里兰州蒙哥马利县猎豹冰球队的球员。在洛克维尔市卡宾约翰冰球馆的更衣室，克里斯托弗和他的队友们戴好护具，披挂上阵。猎豹冰球队的球员看起来和美国各地成千上万座冰场上打球的孩子没有什么两样，但实际上他们是一群非常特殊的冰球少年。My name is Amir Khan. I play for the Montgomery Cheetahs. My name is Maurice, and I play for the Montgomery Cheetahs. Go Cheetahs! 猎豹队的球员都有不同程度的发育障碍，其中大多数人是自闭症患者。球队组建于2006年，当时只有10名队员。八个赛季过后，猎豹队已经增加到80多人。主教练大卫·卢舍是球队的创始人之一。猎豹冰球队是一个治疗性的冰球项目，我们希望在社交、行为和情感方面为球员提供帮助，让球员可以把冰场上学到的技能运用到日常生活中。克里斯托弗在球场上的进步来源于教练团队的耐心帮助。但是我为什么我们每个星期都去，我觉得那个地方整个那个环境就比较，我们就感到很舒服，就是说那个教练什么那个 volunteer 都很耐心什么的。猎豹队的所有教练和助理人员都是志愿服务，不拿任何工资，他们当中很多人还是球队的主要捐助者。你就觉得这些人对待你的孩子比你对待你的孩子都好。在冰场的更衣室里，这群特殊的冰球少年最喜欢谈论的还是冰球。更多的传球滑得再快一些，更多射门得分在球门前挑射。我接到传球就会马上射门。我在倒着滑冰的时候必须快一些，有时候我会用身体去挡住对方射门。说实话，我有点害怕球打在身上。自闭症的孩子，他要跟正常的孩子在一起的话，一个是不容易被正常孩子接受，跟他们在一起；另外一个，他也许可在那个球队里会受到特殊的照顾，这反而的话对他学习交流的话会产生一个更多的困难。这在这个球队里边的话，他会觉得他是自己的球队，跟别的孩子都一样。我儿子在社交方面获得了很多帮助，他喜欢和队友们待在一起。打冰球以前不是这样的，他那个时候身体很弱，很容易累，常常一个人坐在家里看书。克里斯托弗加入猎豹队之后，冰球占据了他课外生活的大量时间。和很多自闭症少年一样，他不善言辞，但是对数字有着异常的敏感。今年北美职业冰球联盟的赛季还没有开始，克里斯托弗已经预测了他支持的华盛顿首都人队所有82场常规比赛的结果，还有每场比赛的胜负几率。由于自闭症儿童的特殊需要，球员的家长们在生活中承受的负担和压力常人难以想象，所以球员们每周一次的冰上训练让家长们也可以难得的放松一下。现在我们在冰场里可以聊聊各家孩子的功课还有他们其他方面的问题，我们可以互相对比一下各自的经验。很多猎豹队球员的家长抽出时间为球队的运营提供志愿服务，克里斯托弗的父亲大卫就是球队的协调员之一。他也有进步，家长也有自信，
也想我他越有进步我越感激，我也想哎我怎么能提供我自己的能力去帮助这个七的这个球队。在美国各地有大约50支和猎豹队一样专门为发育障碍青少年创办的冰球项目，球员总数超过了1500人。冰球由于器材和场地的原因花费相对较高，一般家庭的孩子打球每个赛季的开支至少要几千美元。但是主教练卢舍说，猎豹冰球队的运营资金以及球员使用的护具和器材大多来自社会各界的捐赠，球员只要交纳象征性的费用就可以加入。如果有家长找到我们希望让孩子加入球队，我们就会提供器材提供保险，他们只要把孩子领过来就可以了。孩子们不需要知道怎么溜冰，他们只要决定加入球队，我们就会帮助他们爱上冰球。速度、耐力、团队的配合、攻防的转换，这是一项魅力无穷的运动，也是一项充满挑战的运动。我们看到他们在冰上的努力和执着，当他们抓住这些机会向世界展示精彩，你很难不为之感动。美国之音记者原野马里兰州洛克维尔市报道。The Montgomery Cheetahs.